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今天呢，小黑将给小伙伴们带来一波喵喵枪。最先上场的呢，就是我们的歪把子喵喵枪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看到你这个头，就想起来那个李云龙的歪把子了哈。好家伙，来，先上我们的歪把子，来，嘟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嘟。专业的小头，你看，你看团子，来，给他们展现一波你的歪把子，哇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专业呀，喂，哦，可以的。接下来呢，小黑将给小伙伴们展现的就是我们的小口罩同学，嘿，口罩同学，小枪口还是非常漂亮的，因为戴了一个小口罩嘛，嘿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的小刺儿头同学，刺儿枪，刺儿，看看，这个刺儿枪的重量有点沉啊，好家伙，好，来，非常完美的小刺儿枪，咔咔，我的天，非常霸气，我的刺枪还可以吧，非常的可爱，非常的萌萌哒，去吧。那接下来呢，小黑将给小伙伴们展现我们的喵妈妈枪，好家伙，这可以说是咱们家的开山鼻祖之枪哈，镇山之宝。好，开始。看猫妈妈这一小坨，战术非常可以的。接下来呢，小黑将给小伙伴们展现咱们的新晋当家小生小奶盖同学的喵喵枪啊！奶盖同学呢2个月大，这个时间呢大小特别适合做一个喵喵枪哈。建议咱们刚刚养猫的小伙伴一定要从这么小的喵喵枪开始养起，手感不要太好，看看，哦我的天，咔咔。哦，专业的小喵喵枪哈，这个特别的好，李碧，感谢咱们小伙伴的观看，那么咱们本期的视频呢，也就到这里了，拜拜了，嗨。